好，我的第一个 DEB， 经过一小段的研究，改了一些东西，请到 FTP 163.20.108.1。里面有一个 DEB 的资料夹，里面有个 User Recover 0.5 版这个档案，把它下载下来。好，你会看到这一个 DEB， 请用Ubuntu的管理中心去开启。啊，这是刚开始开发，所以一些说明还没有写的完整，请你选择安装，输入管理者的密码，那经过一段时间之后，它就会把它装完。好，安装完成，它会告诉你要不要启动。好，我这样启动开机还原这个子程式，它会要求输入密码，确定。好，你要选择要不要开机还原，选择设定开机还原，确定。选择你要的使用者，选择好。好，它就自动帮你备份使用者的资料夹。那这个开机还原事实上是现在改成关机还原了，因为开机还原一直有一些小问题，经过新北市老师的一些测试，好，那就把它改成关机还原好了。好，那程式装完它会在哪里？它会在系统工具里面。它会在系统工具里面，这边有一个开机还原 User Recover 这个程式。好，当然你也可以，好，它已经备份完成了，当然你也可以在这里输入 USER， 好，它会在程式集里面，好，这里开机还原这个程式 USER Recover， 好，开机还原这一支程式。那它备份的方式，它是会在 etc 下建一个 USER Recover 资料夹，这里面会放使用者的资料。那在关机的时候，它会把这些资料倒回去。好，做法很简单。那这样子，这个是个人第一个做的第一笔，目前还没有做到移除，我这是刚开始的成就。好，研究了好久，改了好久，终于今天有一点点小小的东西出来。